嘿，你这老匹夫，净搁这吹牛！哎，你别不信，我这讲的都是真的。真的，真的。要是真的，我们今天怎么就听不见呢？要我说啊，你也别把这曲儿捧得那么高，我们顺其自然就好。哈哈，小兔崽子，得，我给你讲个故事吧。从前啊，你不知道，咱这片地方是出了名的乐都，那些个有能耐的乐手都把不过数来。可惜后来这乐器被关老爷给禁了，你说这没了器件还怎么奏曲儿啊？咱也怪不得谁，关老爷自然有他自个儿的想法。但你把以前的乐器禁了，老百姓也不能就不听曲儿了，不是？那几年有好些个不知名的乐师都时常在民间奏曲的，有的拿梨枝叶吹给咱听，有的拿着酒瓶就直接放开嗓子嚎起来了。这么个唱法唱不长久，所以咱这块的乐师就很少再有自己的曲子了。到了你出生那会儿，几乎就全没了。那些个乐师也是散的散，改行的改行，基本上都各奔东西了。剩下的也不再谱曲，唱起了外面的曲子。我记得那时候有个姑娘叫九儿，她从别地儿带来的曲子很让人喜欢，她也时常演奏。只是后来出了些变故，那曲子也就成了她的绝唱。九儿之后，咱这边的乐师就如雨后春笋一般，一个个冒出头来奏着自己的曲子了。那些曲子无一例外，听着都是异域风情，但挨不住人家作曲高明，音色悦耳，咱这些个俗人也都挺爱听的。然后啊，这些乐师里有几个赚足了盘缠，开了乐府，成了咱这片地儿的大头。这些乐府开始给大家演奏一些新的曲子，很短也很俗，而且虽然是自家的音色，但耳朵刁的都能听出那旋律啊是别处的。就在前些年，咱这儿的关老爷放宽了，把之前收上去的那些乐器都还给乐师们了。咱就寻思着是不是又能听到之前的那种曲子了，但乐府却和我们说，你们想啥呢？我们这儿的乐器禁了这么长时间，作曲的能力肯定被外面甩开了，肯定啊做不出好曲儿。我们寻思着也是，毕竟这么长时间了，咱这儿的乐师也都有苦衷不是，也就没再计较。再后来啊，我们听到了和我们这边很像的曲子，而且听的人越来越多。我们听得出那音色曲调和咱都很像，但还是不一样，不是咱一脉相传的东西。可是听着那曲子里的唐韵啊，咱心里真不是个滋味。每次品完那个曲子，我们这些人都会转头看一下你们年轻人在听什么，但你们好像不太喜欢我们听的曲子，你们很喜欢自家乐府做的那些易于传唱的小曲儿，总觉得哪里不对，但又说不上来。
咱这些人是不喜欢那种听着更高明的曲子吗？你们年轻人是不喜欢吗？我答不上来。到了近几年，咱这儿的乐府变得越来越多，但曲子这怎么也高雅不起来。咱这也一直觉得断得太久了，续不上了。也不知是真这样，还是因为那些个乐手丢了初心。记得有个晚上，我听了许久乐府的曲子，想在这些靡靡之音中品出些滋味，可却怎么都品不出来。丢了魂儿，算不得好曲儿。也不知咱这年轻一代的品味该如何是好啊。我想着许久前那段日子，想着那些余音绕梁、三日不绝的曲子，想着想着啊，这眼泪就不自觉地淌下来了。咱这儿的那些清风明月，那些宫商角徵羽，就真的再也听不到了吗？就在前几天，老友一大早就拉着我往乐府跑。我寻思着，可能乐府出了首怎样好听的曲子，能让他急成这样。但到了那儿，发现乐府不远处有几位乐师。老友在一旁和我介绍，他们啊都是乐府出来的，很有水平的。嘿，可能这次真的有些许不同吧。那几个乐师拿起了乐器，都是我熟悉的家伙。要开始了吧？也不知那些年轻人一脸惊叹地看着这几位，还喊着：“这曲子真是余音绕梁，犹如初听，简直就是天籁之奏！这是我一生听过最棒的曲子。”但我听到最后，却是愣在了原地。明明久居故土，却未闻乡音。但这曲儿，咱听着耳熟啊。几位乐师在第二天就为人熟知，咱这些人也都明白，这几位的出现和他们的曲子象征着什么。但那乐府的人却像是吃了苍蝇一样难受。就在昨天，那些乐师收到了来自不同乐府的邀请，开的报酬一个比一个丰厚，至于目的各不相同，咱呢也能理解。可是这些乐师回到乐府，还能谱得出如此玄妙的曲子吗？至于另一个原因，我有点不敢想。做曲儿的乐府想要继续做他们的小曲儿，做曲儿的乐师许多都想要更好的报酬，咱这些听曲儿的只是想要一首高山流水。乐府谱了这么久的曲儿，也没个好货色，这次若是昧着良心，可是会遭报应的呀。问菩萨为何倒作，叹众生不肯回头。
为我一挥手，如听万壑松。客心洗流水，余响入霜中。不觉碧山暮，秋云暗几重。这续了不知多久的思念，总算有个头了。咱肯吃这亏吗？咱咽不下这口气呀，小兔崽子！锦瑟无端50弦，一弦一柱思华年。若是错过这回，下次得等到什么时候啊？